各位老师、各位评委、同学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我是苏花欢九八四中文名是王丽，来自老挝，是计算机学院留学生。我是 Ingrid Angelia， 中文名是许应林，来自印度尼西亚，是商学院的留学生。我们的微课作品是《霓裳之美》，主要介绍汉服的起源、发展和创新。我们分成4个方面。汉服是中国传统服饰，也是我们非常感兴趣的文化标签。汉服是我觉得如果没有 PPT 就懵了，是吧？再来一次可以吗？可以。掐一下。不一定要是吧？不会。哎呀，你说我怕呀。OK， 可以了。再来一次吗？不要，直接拍。OK， 直接拍就是拍吧。OK， 来。各位老师、各位评委、同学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我是苏花欢九八四，中文名是王丽，来自老挝，是计算机学院留学生。我是 Ingrid Angelia， 中文名是许应林，来自印度尼西亚，是商学院的留学生。我们的微课作品是《霓裳之美》，主要介绍汉服的起源、发展和创新。我们分成4个方面。汉服是中国传统服饰，也是我们非常感兴趣的文化标签。汉服是传统文化在现代社会中的转换和创新，促进国际文化交流，推动旅游和经济的发展。我们的作品以时间为轴，叙述了汉服文化的起源、发展和现代结合。汉服文化经过了漫长的发展过程，汉服与现代服饰相结合，发挥了它独特的韵味。我们的微课制作工具是万彩动画大师，它简单易学，方便上手，创新特色，深度融合多媒体技术，教育公平性提升，教学内容多元化。接下来我们给各位老师展示一下我们的作品。对，好，我们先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เวลามันก็ที่จริงแล้วตัวนี้จะเป็นการแข่งที่แบบเอาเข้ากระทันหันละไฟล์ตัวนี้ก็จะเป็นนักเรียนจีนเป็นคนเฮ็ดแล้วก็ทางคนต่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ก็จะแบบเป็นคนพรีเซนต์อย่างแบบนี้แต่ถึงจะได้ก็เป็นโอกาสที่ว่าเขาได้ลองหาประสบการณ์ใหม่ๆถือว่ามันก็เป็นสิ่งที่ดีอีกอย่างหนึ่งนั่นเอง当然要感谢老师和中国同学的，非常感谢。